那为大家带来的是一天一星星，不过今天要拿两颗的红彩六号情境拟真训练。好不容易才过关，一次能够拿到两颗星，真的还蛮开心的。一开始就先把这几个人狙掉。照这个顺序是最不容易被发现的。这个人有时候会在这里，有时候会在刚刚那个柱子那边。上一集他就是在柱子那边，然后沿着这个斜坡往下跑。看我多么熟悉，敲开这个，敲开这个，马上就有可能遇到人，要准备好。这是我后来觉得最适合对付这两个人的方式。另外一个是自杀炸弹客，架枪在这边等他过来。稍微扣了一点血，不过成功。再来从这边进来，这个出去会有一个人先丢一颗烟雾弹，然后这把枪的好处就是它可以穿透烟雾弹看到人，所以用烟雾弹就可以避免自己受到攻击。丢个小车确认一下这个家伙的位置。进到这个房间，躲在这个伺服主机的后面，派车去找里面的人。这里面的人都会到处跑来跑去，比较麻烦，所以要一直确认位置。确认一个就赶快打，确认太多个没有用，因为他们还是会换位置。打完就躲到这个主机的后面，这样子如果看到有人往自己冲过来，还有比较多的时间可以反应。好，记得换弹，才11发，我因为没有换弹死了好几次。他蛮固定的，第一次看他会在那个角落射一枪之后他就会换位置，等他换好位置再把他连出来。再来就是应该还有一个人，可以从这边。安全。抢人质的步骤一样，先抢人质，丢下补给。Hostiles approaching, keep the hostage secure. 然后来这个窗口。货柜旁边会站一个人，距离够远，他不太容易命中。Securing hostage. Hostage secured. Extract the hostage. 再来从窗户出去，还好带人质也可以挂绳。刚开始想说会不会不行，可以挂绳就。很好，再来有两个人，一个会在这里的底下楼梯，我看能不能用车探。
这里楼梯一个，跟下面起重机旁边一个，有时候他们会移到货柜这边。啊，从他们的上面对付他们。好，然后就没有敌人了。嗯嗯。哎，快点啊，积分呢呀？Hostage secured. Move to the extraction point. 直接跑向终点。算还蛮惊险的，剩一点点时间的时候才过。Extraction successful. Good work.成功！啊，以上就是我们的第五关，不容犯错，一次两颗真的太爽啦！如果喜欢的话，别忘了帮忙按个喜欢，分享出去，订阅并打开小铃铛，就不会错过新的影片跟直播哦！谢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